大陆人来台湾走的是什么通道？外国人通道还是本国人通道？算了，咱们不聊这个伤感的话题了。博主，我上一次国内游逛台湾已经是6年前的事了。这一次相较于上一次来更加不方便一点，因为能用支付宝和微信的地方更少了。所以降落桃园机场之后，第一件事就是赶紧取钱。台湾不像大陆还是要花现钞的，先取5000元再说。接下来咱们坐捷运，也就是地铁去台北市中心。前面这个就是卖悠游卡，也就是公交卡的机器。我靠，桃园机场我买这个悠游卡居然不找零，而且不法使用信用卡，这都什么年代了？支付宝不能用就算了，信用卡也用不了。后来逼得我没办法，只能去人工柜台买卡。给机器加一个信用卡模块这么难吗？台湾绝对是整个中国摩托车密度最高的地方，虽然摩托车那么多，但没有什么人炸街还是挺好的。我们现在走去我住的 hostel。台北这边的住宿真的很贵，甚至比日本的东京还要贵，所以该省省该花花，我这次过来还是住青旅。先带你们参观一下我这次住的青旅长啥样。这里就是我在台北住的青旅了，还不错对吧？这房间好小啊。这位80来岁的日本老爷子是我的室友，老粉应该都知道博主我是宁夏人，所以今晚的支线任务就是带老爷子逛逛我家乡的夜市，带你们看看我家乡名字的夜市。给大家解释一下哈，前面这个宁夏夜市实际上是在台北宁夏路的夜市。再打个广告哈，博主家乡宁夏那边的夜市也真的很不错，有机会大家可以去逛一逛。台北绝对是整个中国夜市密度最高的城市。至于来夜市要吃哪些东西嘛，其实很简单，看哪里人多拍哪里就对了。比如说前面这家河仔煎，其实就是好烙或者叫海蛎煎，不过这家圆环边河仔煎实在人太多了，我就不排队了。我觉得这一趟来宁夏夜市没有什么惊喜，这夜市太同质化了，台湾和大陆都越来越像了。可能是因为我近几年旅游的实在太多了，现在再看到台北夜市这边的东西，新鲜感真的很小，而且感觉整个全中国的夜市卖的东西都差不多，甚至不少东西全世界都卖的差不多。比如说前面这个土耳其烤肉，前面这些卤的鸭货真的很像周黑鸭。不知道你们最喜欢吃的台湾小吃是啥？博主我最喜欢的台湾小吃一定是大肠包小肠，就是那个人生无常的大肠包小肠。我记得第一次吃这玩意儿还是在上海的南京路步行街，这东西就是拿糯米肠中间包上台式香肠，再加上一些小菜和酱料，糯米黏腻的口感，外加香肠和榨菜粒，口感超级丰富，而且咸中带甜。虽然这个小吃现在已经过期了，但我觉得味道真的是1级棒，没有试过的一定要试一试。接下来去路边随便找一家小店吃一吃这里的河仔煎。河仔煎的原料实际上就是牡蛎加鸡蛋加木薯粉。虽然博主我在大连上了4年学，但海蛎子这个味儿我真的还是受不了。但特色食物嘛，我每次还是会吃一吃。接下来朋友推荐我再去试一下这里的臭豆腐。我吃的这家臭豆腐是炸完再煮，我让日本老爷子也尝了一块，他还是很难接受这东西。其实整个宁夏夜市我最想吃的就是前面这家的炸鱿鱼，看的真的是太有食欲了，不过排队人实在太多了。过2天我一定要早点去把它吃到。